这一带的魔气暂时清除了，回城，路上保持警戒。是。
皇上，您的伤。魔残留的气息，还魂已经不见了。发生过战斗，应是在1日之前，但没有尸体。他的父母也许是故意将魔引走。最近闯入光明野的下等魔力量强了很多，还出现过几只异种，连天禄城附近的住民都被他们袭击。皇上，您说是不是魔域又有什么动荡了？带回城去，暂且交由慈幼房照料。他的父母若是返还，自会寻来。是。
起雾了。这种感觉是魔。太奇怪了，整整一夜，我们巡视了光明野的大部分地方，又集中压制了几处魔气浓郁之地。就算有哪里漏下，应该也只剩一些零星游荡的下等魔。按理说能太平好几天。要不要再回去看看？继续前进。雾气并非自来处兴起，浓重处反而在天路城的方向。那我们得快点赶路。
起雾了。这种感觉，要
是一种。他在吸收光明眼内其他的魔物。都退下！
你们先去休息。皇上，诸事纷扰，急也无用。3日前，我命蓝相带队离开光明野，探查魔域的其他区域是否有变。他应当也快回城了，不如静下心来，等待消息。是。请您务必保重。皇上，我去喊晴雪姑娘过来吧，给您疗伤。若是见到她，请她去离火殿找我。是。这是在做什么啊？一副没精打采的样子。我说你们这回出去巡视，可真够慢的。外面的魔变多了，雀血之门那里出现了一只很强的异种，根本不像是下等魔。你们在城里感应不到吗？你又不是不清楚，最近天路城的大阵越来越弱了。从今天开始，没有队伍在外巡视的时候，都要派战士去守门，就是怕大阵不能再提前示警。好了好了，也别太担心。魔物要真撞上雀邪之门的结界，全城大概都得跳起来。那这异种被你们消灭了？是王上，那种力量，换了我们肯定应付不来。他毕竟是天路城的王啊。1年前，通过禁卫选拔的时候，我高兴极了，想着以后就能跟随在吴王身边荡魔平乱。王上在战斗中受的伤，一直没有愈合。是吗？打起精神来，吴王的性子你该明白。你这样垂头丧气，是辜负了他的教导。他肯定早就把什么都想过了，不然又怎么会让我去人界？为这个，我在那边可是找了整整10年。你是说，那个继任者？这几天都在离火殿待着呢。守备一队，灵无见过王上。报，金湖坡魔族残党都请看，青丘龙玉橙色星。王上，欢迎您回城。听说那殿楼是用金盘壁造的呢。避邪王请留步。我听应磊说，你受了伤。伤不必再治了，请晴雪姑娘过来是想问清楚，我大约还有多长时间？新伤没有愈合，先前的丹药仍然服用，不再妄动血脉之力，应该可以有2日光景。多谢你这些年来的援手。是我该说谢谢。如果没有来到天路城，我大概还在漫无目的的四处漂流。就此别过。在那之后，晴雪姑娘当可回人界，完成你的心愿。
看来你还没能决定。决定什么？留在这个鬼地方。我对你的王位可没兴趣。当初不辞千里要我的命，如今又纠缠不休把我关在这儿。你们辟邪都是这样反复无常吗？你也是辟邪，我们本是孪生子，在我死后，理应由你继位。孪生子，这样也能叫兄弟的话，那天底下大概没有比你更莫名的兄长了。过了这么多年，忽然冒出来，对我说你快死了，让我继承什么王位？你以为你的弟弟会欣喜若狂？玄哥大人，我长在人间，我的家人也在那里。天禄城只不过是异象。既然如此，那么就依你昨日所言，比一场。你若赢，来去自由；你若输，留下继承辟邪王之位。纯以剑招决定胜负。一言为定。什么玩意儿？你就这样跟我比？这样才是公平。妖力不仅仅用于战斗中，亦是经年累月锻炼体魄的途径，令辟邪的速度和力量远胜于人。你常年抑恶，若单论体能只比寻常人略强，因此实无必要顾及我的伤势。少废话，小爷我就是寻常人，用什么妖力？这回不算，等你好了重新比过。输了便是输了，当断不断，错失良机。若是生死相搏，你连性命都已输掉了。何况再比一场，仍是我赢，原因你当知晓。真有些好奇，这剑术是何人所授？观之凌厉，施与温厚，与你不配。剑虽是利器，但君子之剑用以强身健体、明理治学，不逞凶凌弱，不好勇斗狠。行气，气随意转，以则为柔，既然不动，现则为刚，剑如疾风。孩子们都很精神。自从大前天北洛回来后，一个个就特别上进，我看比你亲自教的时候有认真劲儿。年轻人在一起更说得上话吗？既然不动，现则为刚，剑如疾风。以意行气，气随意转，气息过浅，胸腹不开，每日5刻后再练1个时辰吐纳。是师兄。前臂太僵，手肘往里收，右手压低半寸。你脚步虚浮，下盘不稳，腿抖什么抖？师兄饶命，昨天练得太久，我这小腿肚子还在抽筋一样疼。是啊，师兄。我的手也好酸。前些时候你们几个趁我不在，老师又好说话，尽是偷懒耍滑，落下功课。现在抱怨个鬼啊！手再稳一点。是师兄。
好了，今天的练习到此为止，挨个过来和我比剑，就用老师上个月新传授的那套剑法。我倒要看看你们懈怠到什么地步了。师兄，饶了我们吧！魏瑶，你第一个。哦，我再啰嗦，等其他人散了，你单独留下。哎，别，我好好打还不行吗？你力气那么大，随便2下就能把我的腿打折了。专心，会战仙气，谁教你的？手断了！断了不正好，省得你再偷摘老严家的果子。哪里是偷？我每回都把钱给他们家闺女的。哦，那就是醉翁之意不在酒喽。一定是有人告诉你的。谁呀？大嘴巴。没谁，昨天严家来找师娘了，瞧着不太高兴。啊？谢谢师兄和我说。老缠着人家女孩子讲话是不太好吧？哎，你说我让我娘明年开春就上门提亲，严家能答应吗？这种事情我怎么知道？好了，话说完了，走吧你。哦。下一个谁？请师兄赐教。魏师兄，你们刚才讲些什么呀？你的脸怎么红红的？谢师兄，不错。什么东西打我？呀，扔偏了！笨蛋！洛哥哥，有坏人在市集上抓了3宝，他们还有刀，你能帮帮我们吗？谁那么不长眼？你俩先回去，我马上来。好。师兄是不是和上回一样要去路见不平？带上我们一起吧。罗师弟，你替我继续和其他人比试。是。哼，小气。哎，这就走了？我做了莲子羹，先喝一碗。不了，师娘，老黄家找我帮点小忙，我答应大宝他们马上过去。那行，记得要吃饭，可别饿着肚子。好的，师娘。
市集那边现在做成什么？走走走，快过去看看。少爷，那边卖的果子瞧着水灵，我去给您弄几个。是，有什么好吃的？真不知道老头子哪里不对，不就打伤几个穷鬼，犯得着把我丢到这鸟不拉屎的地方来吗？还让本少爷反省，我呸！这位贵人，有话慢慢说，您看能不能先把三宝给放了？放了他？嘿嘿，笑死人了！养个狗还真当儿子一样。告诉你，这小崽子敢把尿撒我裤子上，就是不想活了。正好宰了晚上加菜。千万别！您这裤子我愿意赔钱。啥？本少爷像是缺钱的样子？哎呦！哎呦！谁卑鄙无耻偷袭？都愣着干嘛？还不快救我！少爷！干什么？你要干什么？我爹是城里的大官，我掉一根汗毛，你全家都别想活了。别吵，我对你爹没兴趣。你让人把那狗崽子放了，我就把你放了，怎么样？先放开本少爷，不然宰了那狗。宰？尽管宰。虽然我是个拔刀相助的路人，但狗毕竟不是自家的，不心疼。倒是你，一条人命换一条狗命，黄泉路上可别后悔啊！后悔？肯定后悔啊，大哥！哎，快把狗放了！三宝！哎呦！我要教训这小子！都上，往死里揍，给我废了他！北洛，你可得小心呐！来，给小爷说说，咱俩到底谁废了谁？不能乱废。
大哥，我听说你们这些本领高强的江湖侠客都是好心肠的，你肯定不会和我一般见识吧？就逗我玩的，会放了我吧？那你有没有听说过江湖侠客什么的，还懂很多旁门左道？耳朵痒吗？痒？妈呀，真痒起来了！南疆蛊虫听过没？现在就住你耳朵里了，乖乖听话，不然说不准它往哪儿钻。大哥大侠大爷，咱们往日无冤，近日无仇，想要什么你说，我家有的是钱。我知道你这种纨绔为啥这么讨人厌吗？啊，不知道。因为太闲，四体不勤，五谷不分，吃饱了整天祸害别人。没关系，找点事儿做就好了。明天辰时，你带束修到方人馆去，跟着其他人一起学武。3个月后，保准洗心革面，重新做人。我不去，我到时候如果像个样子了，就把蛊虫给你取出来。我去。吓人！以后千万别惹师兄。天真的桂花团，瞧一瞧，看一看嘞！亮晶晶。我上次见你活叶石翠，胖妮让乔老头捡着时，就跟个小猫呢。我想来学些种果树的法子，不知向谁请教。茂春兄是村里种奈的行家，你不妨与他问问。晚登江西，村子融入翠屏树海，沉入苍茫。还好最近没下雨，不然晾的那场我就走了。出来！吴世祖，你这恶霸，竟敢欺压良民，鱼肉乡里！我今日就要替天行道，还不快快求饶！洛哥，你看我这架势怎么样？不怎么样。街东头那个说书的，又给你讲了什么乱七八糟的故事？洛哥，你别走嘛！我过些时候就要参加方人馆的入学考试了，你说屈先生能看上我吗？四毛，你进方人馆，到底是想读书还是想学剑？当然是学剑了。不过我爹说屈先生也是很有学问的人，不然他才不同意我去考试呢。你爹不是商人吗？你不如先问问他，走南闯北在大街上能看到几个背剑的？可是故事里的剑侠都很威风啊。那只是故事。我不管，我就要学剑。洛哥，要是我考试不行，你能教我剑术吗？不用是屈先生的那些，就教我一些简单的。不能。为什么？你平时不都教那些师弟师妹吗？不一样。
剑术启蒙，我教不了。怎么就教不了呢？你明明那么厉害。有这功夫缠我，不如好好准备考试。你自己的名字还写得跟狗爬似的吧？好吧，我去练字。洛哥，你再想想啊，可不可以教我几招？给我出来！主人，你回来啦！今天有新鲜的蛤蜊和虾，我就做了蛤蜊汤、虾饼。哦，对了，还有香喷喷的排骨。主人，你喜欢吗？你一只田鼠，学人做什么饭？不是，我不是田鼠，是妖族里的黄金飞天鼠了。当然了，比不上主人你这么厉害的大妖。说了我不是妖，别老缠着我。主人，不要赶我走，要是没有你，我早就死了。我可以做很多事的，做饭、洗衣服，还能帮忙打扫房子。味道还行。
主人，你睡了吗？门口的鱼是不是给我的？你明天想吃鱼？不想吃。旁边箱子里还有些别的东西，一起拿走吧，算是这些天饭菜的回礼。以后别再来了。你想找个大妖跟着，可我不是。主人。主人，你看天上，忽然有好多流星，好漂亮！快闪开！玄哥大人的亲弟弟是吧？我来接你回天禄城。滚！看样子，你不会老老实实跟我走。正好，我也想试试你究竟有没有资格站到天禄城大阵前。差一点，真被击中就没脸回去了。不过按人界的说法，这样也算胜之不武吧。哎，毕竟是王族啊，我小心谨慎点没错。你有什么资格管我在人界的事？又有什么资格非议我的老师？不，我感激他。看起来他把你照顾得很好，只是人间和魔域天差地别。当然不同。那里很多人从生到死，都不需要以命相争，平平淡淡过完一辈子，这样很好。是很好。但你喜欢吗？呼啸天地，纵横四野。以剑为喻，辟邪即为杀伐之剑。你的老师却希望这柄利刃永不出鞘。哼，你懂什么？自以为是。或许吧。可惜，我没有更多时间了。北洛，愿赌服输。我会让雨林带你去一趟城下回廊，应当对你有所帮助。
玄哥，难道就没有其他王族了？这些安排未免太过可笑。你真以为我能当辟邪王？如果你觉得不如我，就努力成为我；如果你觉得比我更强，就远远胜过我。弟弟，我把天禄城交给你了。主人，你怎么在这儿？我怕那个红毛害你。他凭空撕开一个大口子，要把你带走，我就跟着跳进来了。主人，他们跟我说这里是辟邪城，那你也是传说中的辟邪喽？我就知道你是顶顶厉害的大妖。主人的原型该有多威风啊！嘿，光是想想就激动。北洛大人，之前多有冒犯了。王上让我带您前去城下的古厝回廊。冒犯？你这一礼，究竟是对玄哥定下的继任者，还是对我？大人。偷袭，我也会。赢不了你，未必杀不了你。这性格还真是。主人，你要去哪里？在城里待着，别到处乱跑。有机会我送你回去。乖，城下回廊可不是你这种松鼠妖能去的地方。我哪里像松鼠？北洛大人，请跟着我。古厝回廊的入口在天禄城西面。那个回廊里面是些什么？这个嘛，据说辟邪所镇守的魔域通往外界的巨大通道就在回廊的最下方。不过那里充斥着各种能量，没有特殊情况的话，我们也不会靠近。不去最下方，只需要往下几层，有一处地方，使用王上给您的信物就能进去。至于里面有什么，我是真不知道。王上总不会害您的。那可不一定。蓝相大人，谢谢您的救命之恩。滚开！谁让你们出城的？竟然还敢跑到光明野之外！若不是我回城途中遇见，尸骨都已经化成灰了，血统低劣，便该老老实实待着，不要四处惹麻烦。对不起，我……刚才那个是蓝夏，脾气暴得很。他有王辟邪的血脉，向来瞧不上平民。我估计他对王位还没死心。那怎么不干脆给他个大王当当？北洛大人，哪有这么容易？辟邪王要用自身力量维系天禄城的防护大阵，血脉不够浓郁、不够强大的话，瞬间就被抽干了。
不死也只剩半条命。王族旁支倒是有好几个，包括我和蓝象，但我们可不敢像他这样，心比天高。北。 既然魔域没有线索，近期异象的源头或许并不在这边。你辛苦了，且回去休息2日。还有其他事？听说王上失散多年的胞弟回到了天禄城，将要继承辟邪王之位，可他并未完全觉醒妖力。我虽是旁支，但在族中已是战力仅次于王上的战士。 为何不能有一个机会手握王剑运转大阵？此事你已不是第一回提出，我的答复依然如旧。这不是你能承担的责任。下去吧，王上，我下去。王妃，轩哥。 我给你拿了一套干净的衣服，现在要换什么？轩哥，来，霓裳，你会不会怪我？这可不像我家王上会说的话。 200多年，过得好快呀！到现在我还记得，成年猎役结束后，你从城外归来，所有辟邪家道欢呼，你手持王剑，威风凛凛的样子。还有定亲前的那天，你说要带我去看，只有那个世界才会出现的红霞。 你变回原身，载着我一直飞。结果为了躲避忽然来临的风暴，一路撞进了大魔的领地。你把那些魔打得半死不活，站在一片血海里向我求情，让我嫁给你。哪有谁是这样的？但是你不知道。 我有多开心！轩哥，你不知道我有多开心。
刚才那些也是妖？他们啊，是被这里的气吸引过来的灵。别看会主动攻击，其实胆子也不大，吓唬吓唬就跑了。
这里为什么不完全封闭起来？据说有空间通路的地方，氢气和浊气交汇，有时候会产生混沌。通路太巨大的话，无论怎样，混沌之气都能散溢出来。再说，他们待着也没什么危害，我们辟邪总不能欺负弱小吧？救命之恩多谢了。
北洛大人，应该快到了。信物只有1份，等下我就不能陪您进去了。行啊，里面要是有什么乱七八糟的玩意儿，带我出来第一个砍了你。怎么会啊？我觉得吧，皇上这么安排肯定有他的道理。就算是对辟邪来说，古厝回廊里也还是有很多秘密的。
果然是装神弄鬼。你不是玄哥，长得很像。你是他的兄弟。我是我，你又是谁？我叫云无月，玄哥没有告诉过你吗？倘若有谁手持圣珠进入了白梦泽，我便要依照当初和他的约定，跟在对方身边一段时日。这话怎么说？玄哥让我帮持对方。我见你妖力微弱，想必是得保护你吧？哼，原来如此，
他可真有意思。我来这里只是想看看，这家伙到底在搞什么鬼，不是想找个尾巴。帮助也好，保护也罢，都别忙活了。我北洛要做什么，但凭自己，何必旁人多事？我已经应允了，玄哥。你们之间的约定，关我什么事？确实，我和玄哥的约定与你无关。你若是不喜欢看见我，便当我不存在。您总算出来了，进去那么久，我正担心着。过了多久？得有1天1夜还多吧。1天1夜。回去，我有事找玄哥。北洛大人，那里面究竟有什么东西？一个女的。谁呀？那她现在在哪里？长得好看不？哎，不
对呀，天路城怎么会有我不知道的女子？你，我是说，怎么会有我不知道的女子在古错回廊里？北洛大人，您这是？玄哥出事了。什么？怎么回事？玄哥的身体到底……权长，桑州，皇上他，我之前见他，根本不像会突然。皇上，自从10年前被始祖魔所伤，就一直以药物压抑伤势，所以他衰弱得十分缓慢。可一旦爆发，是啊。他连小伤都已经不能自愈了，有妖力护身的成年辟邪，原本不会这样。殷世君，我以为您早就离开了天路城。这钟声，每次听都令人不快。一直往上走。风谷，我们来看你了，给你带了新酿的好酒。
王妃。皇上，您……这是北洛，玄哥的弟弟，辟邪族的新王。北洛大人吗？您和玄哥大人长得好像。可是，隔壁的小圆和小珍也是兄弟，他们就不这么像。不一样的，玄哥和北洛是孪生兄弟。哦，我们在那个石龛前放了花，是给玄哥大人的。好孩子。以后，北洛大人也会带着我们一起战斗吗？把进犯光明野的那些魔统统打倒。北洛大人，这些送给你，是我平时搜集的。大人，你就收下吧。谢谢。霓裳大人，北洛大人，再见。刚才那是？他们都是孤儿，父母死在战场上。你知道，辟邪死后通常不会留下尸骨。我们只在这条山道上立了些石龛，供亲友祭拜。杨青杀了那只魔，也算替你报了仇。按照玄哥的遗愿，再往上，就请你独自前去吧。那样的孩子也要上战场吗？现在还不会。至少还有30年。辟邪64载成年，在列仪中证明自己的实力后，便可投身战斗。以辟邪之强，天底下哪里不能生存？为什么要待在这个地方？虽然不是所有的魔都觊觎巨型的空间通道，但魔域实在太广大了。哪怕只有1/1000的魔族经由此处进入天地人3界，也会引发清浊失衡、空间紊乱，后果不可预估。如神族这样的强者，自然有应对之法，但更多的妖族、兽族、人族，恐怕要遭遇大难。这些，玄哥应当多少与你提过。数千年前，辟邪选择在此建城，立志看守通路，维系此间平衡。既然定下了目标，便会世世代代为此坚守。辟邪很强，但在魔域也有数不尽的强大的敌人。苍天之下，黄土之上，凡我妖族，死生莫能幸免。生于此间，必定要战。
听说你让我给你守灵，哼，死都死了，还有什么意义？结果直到最后，当年的事仍然半句也没提，没有解释，没有自辩。你这个哥哥真是……怎么？我玄哥，跟我来，去乾坤镇书。等等，用特殊的法子，令玄哥的尸身不至于很快消散。真正的目的，并不是让我替他守灵吧？对，是为了让你得到他残留下来的妖力。为什么？而且，从别处吸取妖力的法术，我根本不会。我不该会。这些
都是遵照他的遗愿。所以，玄哥已经完全不在了，对吗？走吧。玄哥过世，王剑归位，本以为其中的妖力还能支撑一段时日。魔族侵袭要不次迅猛，天路城大阵，怕是要维持不住了。接下来要怎么做？等到了乾坤阵术，一定竭尽所能，将妖力注入王剑天路，万万不可继续抑恶。我知道你还没有完全觉醒，如今也只能尽力一试了。送你上路。还有更厉害的吗？这么多，
先赶去乾坤阵书。不耐烦了吗？这交给我们。这里由我们来守。要小心，近日里许多下等魔发生了异变，实力比以往增强不少。既然是下等，应当不难对付。单打独斗自然不值一提，但下等魔少有独自行动，
若是进攻，必然成群结队，数量极多。辟邪以一当百，亦是常事。而那些更厉害的魔法，则会在暗处观望，伺机而动。 那个方向是慈幼坊。你去吧，我自己往上。殷时君，我和他一起，你不必分心，务必小心。 内晚。不妙啊！蓝星大人，这样太危险了。如此下去，大阵必将崩溃。可是您，王剑，不，还是不行。先把大人送走。
你走。看看，这是谁来了？走近点儿，你走近点儿。居然是一只王辟邪！这么弱小的王辟邪，我可以看见你的心里。让我看看你在想什么。是人，但这种忧虑、焦急、愤怒，也同样美味。弱小的王辟邪，奇怪的王辟邪，竟然对亲族心怀愤怒。哦，他们在你幼小的时候就抛弃了你，把你驱逐出天路城，还想赶尽杀绝。这一切让你没办法在正常的环境中长大，几百年形同痴儿。给我闭嘴！闭嘴！后来你被人族收养，过了许久才真正开智，就决定要把自己的天性封印起来，当个人。怎么会有这样傻的辟邪？当人有什么意思？王辟邪的力量可是好东西，穿梭天地，往来无拘。不如我们合作吧。滚！别急着拒绝我。反正你也怨恨辟邪族，难道不想看见他们遭报应？天路城失去了王，又正值群魔有变，你只要帮我拔出眼前那柄剑，这儿就失守了。到时候
众魔降临，留在魔域也好，去人界逍遥也好，我都奉你为主，如何？去，把剑给我拔出来。快，没什么好犹豫的。来，交给我，把它交给我。对，拿过来，放到我的手上。你给我仔细听着，我和辟邪的仇怨是我们之间的事，要报仇要血恨，都轮不到旁人废话。你算个什么东西，也配窥视我的小子？弱小，知不知道？我就喜欢把你这种自以为是的强者踩在脚下。我要杀了你！杀了你！杀了你！你醒了。大震。别担心，已经没事了。你且歇着，既然能这么快醒过来，应该是无碍了。只不过之前消耗过大，得休养几日。我想见倪生。那我去找他，正好也把你醒来的消息告诉他们，大家都很担心你呢。
北洛大人，您还记得我吗？记得。你的眼睛怎么了？被魔族弄伤的，不过晴雪大人已经帮我治好了，就是还不太能见光，得遮一下。北洛大人，这回我也杀了一只魔呢，是不是很厉害？行了吧，你到大人面前炫耀什么？大人可是杀死了一只高阶心魔。这当然不能比，我就说说嘛。不，你很厉害了。真的吗？走了，不要一直打扰大人。哦，好。北洛大人再见。有晴雪姑娘这样的医生呢，真是太好了。姐姐没了，再也吃不到它。你怎么起来了？我正要去离火殿。小伤。你的伤好治。妖力使用过度，却是一时半刻恢复不了。就是，这种情况可不能掉以轻心。哎，没想到啊，竟然混进来一只高阶心魔。心魔之长，不在武力，而是有他们特殊之处。那2名战士正是因为担忧蓝象，心神慌乱，才给了他可乘之机。幸好被你斩杀。也是正巧王剑在手。接下来怎么打算？我的力量恐怕没办法长久支持大阵。如今王剑中的力量消耗得很快，加上一些魔族不明原因的异变，种种情况都不乐观。你想完全觉醒妖力，也不是朝夕可救，除非有其他外力加固大阵。说到这个，当初构建阵法的辟邪还在吗？天路城虽是妖族的一座城池，但是当初替我们建立大阵的，却是一个人。人族？一位在古时候曾经与辟邪共同抗击魔族的前辈。在人界，他被称为轩辕皇帝。假如有什么能够加固大阵的方法，也只会来自皇帝后人。可是毕竟已经过去了那么久，对辟邪而言都是很长的一段时间，人族更是百代千秋，只怕故人渺茫。一点线索都没有吗？离我族最后一次和皇帝的一支血脉相见，也已经过去了400多年，而且那个时候他们之中就无人在研习阵法之术了。这个是我听玄阁大人提到过，当初好像还互相留下了信物。只要他们血脉不绝，循着那里面的灵力，就可以找到另一份信物。把那玩意儿给我，我去人界。接下来就要筹备即位大典，你是新王，这事有护城大阵重要，左右我留在这里也是闲的。再有什么魔族来袭，我也没妖力去为天路了。皇上，你们各忙各的，我对人界最熟，跑一趟，死马当活马医。这也决定得太仓促了吧？活着不就是仓促，哪里由得了你我？就这么定了，准备准备，午后启程。哎，大人，北洛大人，皇上，
大概是400多年前吧。云无月，你之前说会帮我，还作数吗？我答应过玄哥。我们去人界吧，去找轩辕皇帝的后人，也说不定还能遇上别的什么。玄哥，你可给我找了个大麻烦。主人，你终于想起我了。这枚回音符，你务必要收好，其中留有历代辟邪王的一点妖力，与天禄城大阵乃至整个光明野相连。你在人界以之为桥，就能够联络我们。若是天禄城的情形发生极大的变化，回音符也会有它的反应。我明白了。哎，要不是眼下情势紧张，我该一起去的。我对人界也很熟啊，都怪蓝象的家伙碰了王剑，现在还不就得躺在床上哼哼，害我们折损战力。啊，不过有您在，自然也是稳妥的。走了。祝您顺利。听说北洛大人得到了玄哥大人的一部分妖力，那……我知道你想问什么，但注入王剑的其实是北洛自己的力量。即便没有真正觉醒血脉之力，经年累月下，妖力亦会有所积累。只是这一次对抗心魔之后，已经所剩无几了。他昏迷时，我曾略微探查过，玄哥的妖力，不知为什么融合的极其缓慢。既然可以支撑王剑，那北洛大人怎么还是没能完全觉醒？或许他下意识的在排斥这件事吧。排斥？北洛的事情，玄哥没有跟我说过太多。可他毕竟在人界过了那么多年，对忽然降临的这一切，又何来认同？他虽然答应了玄哥，但也许在心里仍是把自己当成一个过客吧。看样子，他们说的那个岑家就在这儿了。我去打听打听，这是人界的哪里，然后你自己想办法回栖霞。
顺便帮我捎封信，放在放人馆的门口。不回去，去了主任正好可以甩开我。我要和你一起。人不是有种叫驿站的地方吗？你把信放到那边，让他们去送好了。东浇花，西浇竹，城中海